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南，欢迎收看头脑眼大设计。近期我国多地纷纷加入降温行列，零下的温度让人们纷纷拿出了羽绒服、棉裤等保暖单品。但大家有没有发现，天冷的时候我们在添衣服，但那些快要冻死的人却在不停地脱衣服，甚至有的还会整齐地摆在一边。为什么会出现这种情况呢？过去人们认为是冻死前出现幻觉，是妖怪作祟。后来有科学家们专门调查了此类现象，实际上这种现象叫反常脱衣现象，通常指受冻者的下丘脑向身体发出错误信号。在长时间处于寒冷状态下，大脑反应自然就会越来越迟钝，对外界的反应出现判断失误，让身体接收到错误的感觉信号，误认为身体很热，受冻者会脱下衣服裤子，好比发烧的时候体温高感觉冷是一样的道理。还有一种是，如果温度降到人体体温以下，皮肤会逐渐被冻伤，末梢血管会开始收缩，目的就是把身体各处的血液聚集起来，加强对身体内主要器官的保护。此时人体的血液就会流到心脏，人体四肢的血液就会停止流动，而这个短暂的过程结束之后，血液就会再次运输到身体的各个部位。血液的流动会让人产生身体发热的错觉，而感觉热了就会想到散热，脱衣服就是一种散热的表现。这种现象就如同我们在长时间玩雪后手掌不会感到冷，相反会觉得很热一样。另外还有冻死的人会因为肌肉异常而脸部呈现诡异微笑等等，原理是相同的。所以医生提醒大家，在寒冷天还是不要在室外待太久了。看完这个视频，有想说的就在视频下方留言讨论啊。视频元素来自互联网，由头脑眼大设计剪辑制作。欣赏最新奇的创意生活，请关注头脑眼大设计。